大家好，这次我们最喜爱的 Maple CEO 出新的 job 了。离开上一次我做 leveling video 的时候也已经有一年多了，那个 video 也很意外的获得了260多千的 view， 真的是谢谢大家一直以来的支持。 Maple CEO 在这一年里也 update 了不少，练等级的地方也有些改变。那我现在就跟大家分享我觉得比较好练等级的地方。这次的新 job 是 Pirate Class 来的，用的是 Strength 的 EQ， 就和最近的新 job 一样，一开始就会强制性逼你看他一大段的故事。那这次的故事我最不能接受的就是这一段，四个好人已经倒了两个，那个大王站在自己的客厅中间动都不动，根本都没有心要阻止，很开心这样看着那个主角慢慢出招。 OK 算了，游戏而已，不要太认真。故事看完过后，你就会被送到一个小村，从那边开始你就可以开始玩了。那个角色在 level 30之前是没有办法离开这个小村的，除非你跑去买 Hyper Teleport Rock。 普通的情况下，只要你照着他的 quest 做完它，你就 level 30了。好，当你看到这张纸的时候，就代表你已经小学毕业了。按了那张纸过后，你就可以离开这个小村了。离开这个小村后，你就可以自由的 train 你的 level 了。那首先我会建议那些要快的朋友可以买 EXP Box， 有机会得到两倍或者三倍的 EXP。 除了 EXP Box 之外，也可以买 EXP 项链，多加 30% 的 EXP。 那些之前有玩 MERS 的朋友也可以利用 Link Skill 来多加 15% 的 EXP。 如果早期装备没什么强，可以到 NLC 买药水来加强自己的攻击，便宜、经济、大块又耐用。目前的影片里面我都没有穿任何加强的装备。在你30 level 的时候，我会建议你在电灯站那边练等级，尤其是这个新角色可以从下面打到上面。电灯站是在 Resistance 城市过后的几个 map 就看到了，装备比较好的朋友可以直接到过后的几个 map 打石头， EXP 比较高，石头就在电灯站过后的几个 map 而已。那打完石头，装备比较好的朋友可以在差不多40 level 的时候到 Sleepy Wood 旁边打龙。那些有 Phantom 的朋友可以利用 Phantom 来多给几个 buff 加快速度，但是需要多一架电脑。除了打龙之外，差不多这个等级也可以坐飞机到比较远的地方去找汽车，汽车的血量比刚才的龙低，不用什么好的装备也可以一力打死它，这样子把汽车打爆我们叫打汽车，这样子把飞机打爆我们叫 hit aeroplane。 来跟我一起来念 hit aeroplane。 那打汽车打龙就足够让我们打到我们 level 60换 job。 这个角色的 job advancement 很简单，只需要跳几下打几个箱子就完成了。60 level 的时候可以尝试到 MP3， 这个地方从以前到现在都很好练等级，所以在白天很难找到空 map 来练，但是不用担心，其实隔壁的 map 的 EXP 也不会很少。尤其你看这个新招，不用装备，站在同样一个地方就已经打得够快了。上了 level 过后，可以尝试在船里面比较高等级的 mod。 那些有多余 Phantom 多余电脑的朋友不要忘记好好的利用，到最后都是一样两排的 mod， 同样一招可以骗吃骗很久，在国区里面可以达到 level 100换 fourth job。 那这个角色换 fourth job 非常的简单，你只需要按 mirror， 按图书馆，再按那个白头发的 NPC， 就这样按到完，也就有 fourth job 的 skill 了。当你100的时候，你可以来这边打鸟，招数的范围很大，很好打。这个时候如果你觉得 EXP 开始慢了，你可以考虑买 premium coupon， 我们只要它的 EXP 加28星，其他有加什么我就不知道了，我不会读这些字，要等 Maple CEO 把它改去英文可能要等好几年。那 fourth job 的时候，你会发现很多技能需要 skill book， 现在不像以前那么浪费钱了，也不用这样麻烦了，只要到右上角找这个 NPC 直接买，直接按180成功。125 level 够，我们会到 Sleepy Wood 的树根，这里的 EXP 很好，这边的打法就比较不一样，这里需要两个 character 一起进，如果没有两架电脑的话，就要多找一个朋友一起打，这样进进出出就可以赚到很多 EXP 啊。
如果找不到多一个朋友或电脑，可以去打龙蛋，但是那边的 EXP 会比较慢。撑到165 level 的时候，又可以换地方了。这个地方的 EXP 比较高，同时血量也比较高。如果装备不是很好的话，需要打很久才会死。那些装备不好的朋友，可以到 Monster Park 那边， EXP 不会少，但是每一天只能买五张入场券。要得到更多的话，要跑到普通的 map 去焊。当我们练到差不多190的时候，装备好的朋友可以到更高等的地方，血量跟 EXP 会更高。装备没什么好的朋友可以继续留在 Monster Park 练到200。如果之前有装备好或者等级高的 character 的朋友，或者有认识到比较强的朋友，可以 buddy 起来帮忙打，这样你也可以很快的 level 200了。谢谢大家。